收这个奖，这种，到没？到了没？你在？你在吗？没在。没得打哦。没得打哦。哎的，我跟你Nó này cái mắt này sao không này? 你没的。打一个打一万三，没得打。没得给他讲。我的讲了，还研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邓。今天来到这个岩洞钓鱼，刚才来到这里的时候，也发现一个钓友在这里钓，也没钓到大货，都是钓到一些小鱿鱼。今天在家里面没什么事做，过来钓钓，看一下有没有收获。今天就用一支手竿无泥式的来钓。今天用蚯蚓做诱饵。好了，开钓。哇，这下面有好多小鱼，游来游去的。你看看。哇，中了一条鲤鱼，你真猛！今天忘记带手饵过来。哇，挺生猛的这条。刚开钓，没一会就中了一条鲤鱼了。哇，中了一条！哇，大货！哇，这条鱼，哇，完蛋了！新溜了一会。挺生猛的。哇，这条！哇，这条爽了！哇，大家看这条，好大啊！金黄金黄的这条，好了，把它解出来。太生猛了！啊，这个岩洞下面竟然藏有这种大货。过瘾啊！
继续继续。哇，又是一条鲤鱼，这个头不怎么大。慢慢把它拉过来。来看，挺生猛的。岩洞下面的这种鲤鱼就是亮，好生猛的。第一次来到这个岩洞钓鱼，哇，又有这样的收获，还是挺不错的。这条越远，这条越远，啊，越远。哇，长脚鱼。不要了，我回去了。阿哥，你慢慢钓不？会钓不？啊，你看这个三条大的，这三条可以用。啊，三条只有10斤多，三条都有10斤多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我来，然后这个钓不？你看怎么钓？好了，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渔获。哇，这条鲤鱼亮货啊！这2条不怎么大，应该有1斤多一条，还有一条糖脚鱼。好了，收工回去了。本期视频小蛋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喜欢小蛋的视频点个赞，加个关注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了，拜拜。